它是有两个麦克风。我的小女儿，谢谢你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哇！好高兴，生日快乐，想好久不哭，人心里是真情啦。大家跟着搞得好不好？你想的每件事都那么严格。心情，人什么都变好了。想要房子，想要在宿舍唱歌，好多事不却被做小了。心里不想当的，但是了算的，那太阳把你晒得晒得好浓浓。想要吹着口哨，在宿舍唱歌，好多人的歌火车。什么都变美了，一二三，想要光着脚丫在树上唱歌，好多事不却被说瞎了，心里不想放的就去了，算了，让太阳把你晒得晒得好多头，想要吹着口哨在树上唱歌，好像坐着火车。你要谁陪你？请掌声鼓励。谁陪你？妈妈吗？是上水手怕水的那个、啊，对呀，周杰伦赚大钱呢、欸，真的。周杰伦唱歌卖好多古董车哦，你看好多穿唱水手怕水的那一个，还是还有听要听妈妈的话，对不对？周杰伦的，所以你不喜欢周杰伦。火。你要唱。